慢，法师方才宣讲的是小乘教法，可会讲大乘教法否？老师父，弟子失礼多罪。如今东土僧众讲的都是小乘教法，却不知大乘教法如何。 你那小乘教法只可荤俗和光，我有大乘佛法三藏，能超王者升天，能度难人脱苦，能解百厌之劫，能消无妄之灾。哦，那和尚，不知大乘教法在于何处？ 大乘佛法三藏，在西天灵山大雷音寺，我佛如来之处，离此108000里。哎呀，远呐！如此之远啊！真是，哎呀！既然如此，弟子愿效犬马之劳，去往西天。 求取真经，祈保我王江山永固。好，法师既能如此，朕愿与你拜为兄弟。善哉。只是那西天路途遥远，多有虎豹妖魔。 只怕有去无回，难保生命。不知法师敢去否？我已发了宏誓大愿，此去定要直至西天，不得真经，誓不回还。 阿弥陀佛，肯去者能得正果，成就今生。阿弥陀佛。